在知道说每个接收平台是不是只有多少，是不是100 mega 的空间，对不对？那么如果说您觉得这样子好像不是那么够，有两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就是您回到您的接收平台这边，因为反正一个接收平台100个，我可以听到第二个、第三个，那再利用超链接的方式连过去也可以嘛。好，那怎么做呢？您可以像这样子，假设我现在用的这个，对不对？我们用的这个，好，那您可以到这个，你看哦，其他动作里面的协作平台管理哦，好，哎，对了，老师，如果那个协作平台不想要的，你要从这里来，就是你想把它删掉的话哈，比如说你今天练习了，你觉得不是很满意，你看最下面在一般，好，你找到左上角这里原来一个一般，对不对？你往最下面这边找。有没有看到有一个叫删除，对不对？你要删除从这边删。那么相对的，因为你刚刚是不是已经把这些架构都建立好了，你要再增加一个肉，不要那么麻烦，我要重新再来，那你就赶扣了，你就直接复制这个平台，那你是不是只要负责改内容就好了？所以你第一次虽然我们早上比较辛苦，而我慢慢把它建立起来，可是你第一次的时候做完了，后面就是成两个之后了。因为比如说你今天一个班级，我就用一个，第二个班级我就复制就好了，就不用那么麻烦。好，那这是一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是，你可以像我们这个文件里面跟各位提到的，我有一个文件还没看，对不对？哎，就是这里。好，你可以去申请一个所谓的 Google AP， 所谓的应用服务。那这个应用服务呢，我们原本的只有100 mega， 那么你申请了这个之后呢，总容量就有10G。而且它单一的账好像上传是50 mega， 那我现在呢已经有登录一个给各位看，你看哈，我现在的网址，这个是 Google Site， 好，有没有发现在这边有没有协作平台？那我去 test 给各位看一下咯。好，完全空的，对不对？没有问题，但是我们要重点要看的是哪里，容量有没有变大。哎，所以我们来这边，你看哦，这边进到管理协作平台，好，找到一般，哎，不对，页面应该是页面吧，还是在哪里？我们原本在这边不是有一个地方会看到什么？前面发现到告诉你用多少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现在换到这边来。在一般这边，有没有发现这里不见了？因为有时机，所以就没有那个限制了，你了解意思吗？它没有特别再显示出来了。那用这种方式的话，好处是什么？你今天你可以用自己的网域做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文件里面呢，告诉各位就是你可以去申请这个免费的网址。好，免费的网址，那这样就可以对过去，这样你的空间就变大。当然我觉得说这个你要去设定哦，它有一些设定的要注意的地方，你如果没有设定好它是不会成功的，但是这个是可以做得出来的。好，那所以给大家简单的参考一下，因为这个可能要切来切去的哦，所以我想如果你真的有需求的可以去试看看，好，可以稍微尝试看看。那么它的功能呢，原则上如果你用的是这个所谓的 Google 的协作平台这种 AP 的话，它本身您可以发现它提供的功能相对就比较少一点点，它主要的功能它就没有那个什么，它这边就没有那个 Google 的相簿，有没有？因为你已经10G了，它没有，但是你还是有文件的，好，还是有文件，也有日历可以用。哎，对的哈，我们还有一个日历的还没跟各位介绍的哈，您如果要在这个协作平台里面去插入日历，都一样的方法，好，都一样的方法。假设我在这边，你就直接从这边有那个插入日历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去选择你的是哪一个。那因为我有好几个，就是我同一个日历里面我有设很多个那个日历的群组，好，所以你可以选择哪一个要公布，哪一个不公布。好，那选好了勾勾两下就可以了。不过要记住一件事情，你的因为日历是不是要公布在网页上，所以是不是公开的，所以你必须到各位你要到你的那个所谓的 Google 日历这边，
你要把你的形式公开，它才能够分享出来。比如说你看这边我的这里，好，从这边按一下，有一个叫设定，日历的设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一个共用此日历，好，就是在这里，你要把它公开，共用此日历，然后公开这个日历。但是我如果不希望人家在看的时候知道啊，哪一天你详细做了什么事情，我可以把这个勾起来，就是上面只会显示有没有空，这样可以，好，就不会说那个日历内容就全部列出来。好，这个是你可以参考看看，因为如果你用的这样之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回到我们的这边来，这里的时候就可以查，这样没问题吧？好，所以我们再补充一下。